AI 财经社经文进编陆明董事长失联，是因被公安局强制拘留。2018年9月28日，斯泰尔动力股份有限公司（以下简称斯泰尔）发布公告，称公司收到董事长李小振书面通知，获悉因公司控股股东山东英达钢结构有限公司涉及与孟自然任的经济纠纷。李小振作为该事项的曾经当事人，被山东省滨海公安局自2018年8月11日起强制拘留协助调查。同时，根据李小振出具的取保候审决定书显示，李小振未被人民检察院批准逮捕，并已于2018年9月17日起被取保候审。在取保候审期间，李小振仍需配合相关调查，并接受保证人的监督。一个月前 ,8 月20日斯泰尔发布公告称，公司近日无法与董事长李小振取得联系，李小振处于失联状态，公司尚未能了解到他的具体情况。彼时距离李小振履新董事长不足一个月，上半年亏损 1.4 亿元斯泰尔现状不容乐观。根据2018年半年报显示，斯泰尔上半年归属上市股东净利润亏损 1.4 亿元，同期下降 219.91%。总资产比上年度末损失 12.11%。除此之外，截至8月底，斯泰尔公司及子公司因涉及诉讼，多个银行账户被冻结。根据斯泰尔7月6号的公告显示，公司及子公司被冻结账号有16个，涉及金额已达 1.88 亿元，占公司及子公司账户余额的 99.76%。 危机重重下，斯泰尔曾经大手笔投资的理财产品也即将血本无归。据悉，斯泰尔曾以 1.3 亿元自有资金购买包拯东亚天盛组合投资集合资金信托计划第一期产品，然而最终仅收到委托理财部分收益1040万元，理财本金和剩余收益未能收回。随后，斯泰尔向湖北省高级人民法院提起诉讼，并递交民事起诉状，起诉国通信托及天盛同创。除了理财产品未收回外，控股股东的业绩补偿也未到账。2017年12月16日，斯泰尔将控股股东英达钢构也告上法庭，原因是控股股东山东英达钢结构有限公司未履行2016年度业绩补偿承诺事宜，共计 4.87 亿元。2018年5月16日斯泰尔一审已获得胜诉，两度离职潮大难来时，高层领导争相离职。2017年12月斯泰尔公告称，因个人身体原因，刘晓将申请辞去公司董事、董事长、董事会战略委员会委员、董事会薪酬与考核委员会委员以及董事会提名委员会委员等职务，不再担任公司任何职务。在此之前，从独立董事胡道勤辞职开始，包括吴小白、娄新芳和孙琛等董事、监事会主席高丽又也已经先后辞职。2018年4月起，斯泰尔高层再现辞职潮。4月3日，公司财务总监姚炯及公司证券事务代表冯永飞辞职。5月29日，董事冯文杰辞任，并表示辞任后不再担任公司任何职务。6月22日，因公司内部工作调整，商清申请辞去公司总经理职务。辞职后，商清仍在全资子公司任职，而辞职之后，该被选为董事长的高丽用也辞去董事长等相关职务。9月12日，斯泰尔独立董事孙刚红辞职。7月28日，曾任控股股东英达钢构副总经理的李小振担任斯泰尔董事长。一个月后，李小振失联。9月26日，斯泰尔趁公司收到董事长李小振书面通知，获悉因公司控股股东山东英达钢结构有限公司涉及与孟自然任的经济纠纷，李小振作为该事项的曾经当事人被强制拘留。值得一提的是，根据大智慧数据中心在2018年7月28日的最新数据显示，李小振的薪酬每年为6万，相当于每月5000元。而在2016年，根据东方财富数据显示，
斯泰尔的董事长薪酬为276万，位居湖北省上市企业董事长薪酬榜单第二名。